Airspray 1967 Ltd 加拿大阿尔伯塔省埃德蒙顿市的 Spray Ltd 和加州奇科市的 Spray SA Inc 专门从事使用加油机或喷水机进行空中野火灭火。Spray 由加拿大航空名人堂成员唐纳德 T 汉密尔顿 Donald T Hamilton 于1967年创立，他拥有并经营该公司直至2011年去世。艾伯塔省 Airspray US Inc 和 Airspray 1967 Ltd 都是专门使用加油机或水轰炸机进行空中野火扑灭的公司。然而 Airspray USA Inc 是一家私人公司，而 Airspray 1967 Ltd 由加拿大航空名人堂成员 Donald Hamilton 拥有和经营，直至2011年去世。该公司继续由其拥有和经营女儿林恩·汉密尔顿 Lynn Hamilton 住在艾伯塔省山路。此外 Airspray Inc. Airspray Ltd 的现任拥有者是 Lynn Hamilton， 她是唐纳德 T 汉密尔顿 Donald Hamilton 的女儿。唐纳德 T 汉密尔顿 Donald Hamilton 拥有并经营该公司，直至2011年去世。总而言之 Airspray Ltd 的现任所有者是林恩·汉密尔顿 Lynn Hamilton， 她是唐纳德 T 汉密尔顿 Donald Hamilton 的女儿。唐纳德 T 汉密尔顿 Donald Hamilton 一直拥有并经营该公司，直至2011年去世。Airspray Ltd 于1967年由加拿大航空名人堂成员 Donald Hamilton 在加拿大艾伯塔省埃德蒙顿创立。该公司专门使用加油机或水轰炸机进行空中野火扑救。多年来 Airspray Ltd 取得了长足的发展。2011年，唐纳德 T 汉密尔顿 Donald Hamilton 去世，公司由他住在艾伯塔省山路的女儿林恩·汉密尔顿 Lynn Hamilton 接手。在 Lynn Hamilton 的领导下 Airspray Limited Airspray Inc 是一家私人公司，专门使用加油机或水轰炸机进行空中野火灭火。该公司由加拿大航空名人堂成员唐纳德 T 汉密尔顿 Donald Hamilton 拥有和经营，直至2011年去世。该公司仍由他的女儿林恩·汉密尔顿 Lynn Hamilton 所有和经营。他住在阿尔伯塔省山路 Airspray Inc 透过使用加油机或水轰炸机提供空中野火扑救，为美国的野火扑救工作做出贡献。